欢迎各位继续收看我的游戏视频，我是星。上一次呢，最后一场战争啊，主角光环呢从我这个手残身上跑掉了，所以没有主角光环的手残，这个游戏真的是没法玩。好，那么我这次再次挑战一次 Lost， 来吧，希望这次能稍微容易一点。好 ，Cellar 一，Cellar 一算是。不算是特别的难吧，我记得。虽然要比 Basement 难，这么多罐头，炸一个试试。3块钱啊，不值，不值。就4块钱，一个炸弹换3块钱，真是非常不值。他这个蜘蛛怎么碰到我的？好的，2个炸弹，不错。物品房没有，有个普通那个特殊的石头，没什么好东西啊。这种蓝星对我来说没有任何帮助的。被碰到，被碰到。最后下，好的。变小的药 ，Infamy 可以阻止一些子弹射到我。虽然够好了，但是还是不够好。行，就这个吧。加速度也是很重要的。好 ，BOSS 房应该在上面。把我弹开，把我的眼泪弹开了，居然。BOSS 房肯定在最上面，大约还有1到2个房间就可以直接去打 BOSS 了。对。前期啊，这个极高的这个眼泪算是很有用的。而且，被碰到，我怎么被碰到？我怎么被碰到了？我冲上去了，好像。而前期的那个防止这个眼泪碰到我呢，也不是特别有用，因为真正的躲不开的眼泪啊，非常的少。好的，最后一只蜘蛛。怎么还没到那个 BOSS 房啊？下面一个应该就是 BOSS 房了。很好，小石头，小石头，好东西，好东西。钥匙，好，看到 BOSS 房了。好，电池没必要。我看看 ，Widow， 独寡妇。这是非常非常容易的一个 BOSS 了，血非常的薄，而且它没什么特殊的攻击。差点被喷到了。死了，很好。最后一只蜘蛛，很好，加0.5的攻击提升。而且这个第一层真的是太好了，太运气了，2个攻击上升和一个叫什么眼泪提升，好像是。可以。Quantified Penny Lemon Party 还可以吧，不算特别差。哇，这么多钱！又一个蓝星，没什么用。但现在也没什么好你怎么出来的？不管他，现在没什么好那个，那个叫什么来着的？也没什么好抱怨的了，因为现在这个非常厉害，我这个一局前期这么样，实在是非常的。像主角光环是2到3个主角光环一起出现了吧？大约。BOSS 房应该在这个方向。下面对 BOSS。好，很好，直接打 BOSS 吗？应该不用找其他的了吧？我们先打 BOSS。我要找那个针房，针房有时候也是非常有用的。好，我得一直躲在这，他们就会不，他们的 AI 就会他们的 AI 呢就会消失。但是这更难打中了吗？好像不管它，出来打更快一点。
很好，又是加攻击的，然后又是加攻击的 Judas Shadow 可以复活成为 Judas 犹大，然后呢，同时呢，它的攻击乘2，这真的是太运气了。啊，我尽量不死吧，我就，毕竟要用 Lost 玩嘛。好，好的，针房啊，我就觉得它应该是在最右边，或者说是那个陷阱房啊，没有吗？真是，哎，15块钱，哇塞，这么多钱，这么多钱，这么多好东西，天哪！我反正是肯定要去这个商店了，现在这么多钱真是太幸运了。好，这上面应该有东西了吧？没东西啊！哎，居然没有针房，也没有陷阱房。钥匙是我的。我拿到了没有？不管它，反正我现在2个钥匙正好。隐藏房的话，在右边吧，应该。先进这个好东西，一个more option 可以让那个 boss 房得到2个物品，5毛钱，3好东西，好东西，好东西。隐藏房我就不找了，不要浪费时间，赶紧赶紧去下一层。好的，好，炸弹不是很有用，其实对我来说。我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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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鬼？这什么房间？天哪！我不知道我刚刚往外射击有没有帮助到我这个防御，有没有帮助到这个炸弹没有炸过来？要是没被炸到，算是很运气的了。隐藏，哎，好，幸好我进来了。没进来的话呢，这个正好要被这个我这把钥匙就是要被这个人给吃掉了。扎呀这个人，这么多钱，这么多钱，这么多钱，好东西，好东西。钥匙，没什么好东西啊。先看商店，又要炸了。我就直接去打商店吧。我不是打商店，我是先去看商店有什么好东西，因为商店有很大的几率可以给我一个钥匙 pass through， 可以让我没什么好东西啊，可以让我那个就是第6的一个效果，让我 roll 这些物品。到底什么球用呢？大乱斗吗？还是普通的一个怪物？boss 是恶魔房呢？恶魔交易的话呢，会非常的有用。但是大乱斗的话有4个物品，这个也算是很有用的吧。就是什么？控制眼泪和 X-ray， 我就用 X 光吧。因为控制眼泪这个很难控制，真的。卡了。好，下一个。普通这种小人，生成蜘蛛的小人，不是很喜欢这东西，因为如果你攻击低一点的话呢，你这东西杀不完的，蜘蛛不停的出来，而且你这东西又杀不完它。5毛，怎么那么幸运的了？要 Lemon Party， 好东西，好东西，好东西。死吧！怎么上去了？浪费我一个药，真是的。又来个药。没什么意思，对我来说没什么用。这个银箱早就不开了，因为这个浪费。拿到了，因为这个特别的浪费时间。算了，拿了吧，虽然也没什么用。好，最后一下。隐藏房有什么？普通红血没什么用。这家伙 Peep，
只要我能射过这个墙，我应该是不会被他碰到的。但是他眼泪可能会伤害到我，所以要小心。他那个眼睛不是眼泪，像他这种跳来跳去嘛，倒还是没什么特别大的威胁。好，快一大半好了，1/4、1/5、1/6、1/7、1/10，解决。range 加那个射距的猫尾巴。当你受到伤害的时候，你会让所有的人、所有的怪物全部变成那个 charmed，就是被诱惑的效果。pass roll 吧。行，就这个，不算太差。加0.25的距离提升，没什么特殊的了。走，往下一层出发。Caves 2，应该不难吧？以我现在的攻击。好东西，好东西，狗头。不要，这玩意儿简直是最差的一个物品啊！10分。炸了吧？这么多钱，我也没必要我不需要更多的钱了，所以不用留着。为什么你没被炸开啊？再来一个，好的。物品房就在右边，看不到别的。这么多钱，物品房有什么？都没什么用啊。有这个吧 ，Little Gish， 至少也是个攻击的一个东西吧。那个苍蝇我实在是不知道有什么用，因为就是延迟3秒的一个位置，我还是没理解它为什么会存在这种延迟3秒，而且很多好像。好，一个钥匙，现在有3把钥匙啊。3把钥匙还是不够用啊。物品 ，BOSS 应该在往下走吧？要 ，tears down，没事，我现在的眼泪这个速度也是非常的高的，眼泪这个频率非常高，所以一个 tears down 没什么特别大的影响，好 ，BOSS， 为什么攻击？对，我知道一个狗头攻击变得非常的那个眼泪变得非常的大，才反应过来这个眼泪变大了。这也算是非常难的一个 BOSS 吧，一下被我打掉了，加速度提升，好东西。Up down 是增加攻击和那个害怕效果的 Sacrificial Dagger， 牺牲那个刀，就是贡献的这种刀，攻击也非常高，还能挡子弹。哇，刚刚差点被碰到，被碰到了。掉隐藏房，试试吧，看有什么卡之类的。Why so blue? Look so long. Live to die, live to die。这些字我都不知道他们从哪里找来这么多各种各样的字的。兄弟，给我张卡，可以吧？国王卡不算特别的差，至少是个传送卡。当我快死了的时候呢，我可以直接使用。好，这么小，最后2个，解决。次房没东西吗？不管它。商店的话是在最右边。哇塞，我现在简直是屠杀的，而且我现在这钱真的是太多了，怎么会那么多钱的？太运气了吧！好，最后一个小虫子擦掉。好的，不要 greed， 不要贪婪，不要贪婪。好的。Joker， 好东西，好东西。这一层我有没有得到这个
Joker 好像得到了吧？这个恶魔交易，我好像有恶魔交易房的。Lockdown 幸运体，幸运下降。那还可以吧，不是特别差。我居然忘了，不管它，钱捡起来。好，就这些吧，应该可以往下走了，就往下一层继续走。对我有的。好，下一层呢，我可以选择用不用这个卡。用的话呢，有可能我这个在真房啊之类的地方，像这个地方再次传送到恶魔房的话，就是非常浪费。没什么好东西啊，这个没拿到任何好有用的东西。也没办法，毕竟这个怪物房啊里面现在开始变得很差的，重生以后。好，最后一个钥匙，我的，好像被他拿走了，算了，不管他。没什么好东西，那是往上走真房喽。一张卡，又是个旧卡，但是现在用掉了。Gimpy，对我是没有任何用处啊。这样的 Goat Head， 好东西，就是就是100%的恶魔起房几率。100%恶魔房几率的话，我这个 Joker 暂时用不了啊。这 Necropolis 2，我还有3个妈刀，妈刀，去妈刀吧。毕竟是为了赢嘛。怎么会？哇，怎么会突然跑我这儿来了？这个，突然朝我飞过来了。好。现在我就直接去商店吧，没什么特殊的了。我没钥匙了。麻烦，我没钥匙了。好，钥匙。我先去商店吧，因为可以有几率买到钥匙，同时呢，还可以买一些那个特殊那些。这里有 greed， 也就是说商店里就不会有 greed 了。比如说我有2把钥匙，2个金香枣都可以打开了。Mom's knife，Mom's key， 然后可以变母亲，变妈。这玩意儿就先不买吧。Virtual version， 很普通，不用管它。好，捐献点钱。4个钥匙，同时有母亲的钥匙，可以这2个金项就会变得非常的赚。怎么还没有到顶啊？我快没钱了，真的是。差点没受伤。好，哇塞，这么多钱，还有个那个炸弹。好，第2个箱子能得到什么呢？卡，死亡卡没什么用。因为我基本上是见谁都是秒杀的嘛，所以这种死亡卡真的是效果不是特别的明显。更多的药没什么用。好，面具死了，快死了。好，距离提升啊。其实我已经变妈了，所以这个没什么特别大的用处。下一层。好的，这里是妈腿。恶魔房。猫爪和被碰到的时候可以生成一些小虫子。
连续2个恶魔房，这是蛮运气的吧？好，下面，哎，好，清空。真房看有什么东西？2个炸弹。恶魔尾巴，试试吧。现在恶魔尾巴没什么用啊，对我来说。我记得恶魔尾巴是啊，这很有用的，把心变成那个拾取物。对于我这个心一点用都没有的人来说呢，这个是基本上最好的物品之一了。虽然我这个掉落物也没什么特别大的用处，哎，不是特别有帮助吧？钥匙是我的，别跟我抢。钥匙是我的。啊，贪婪，一圈钱，不是特别有用，不管它。商店在上面。哎，被碰到了，我撞上去的好像是。我去，刚太危险了。哇，刚才你死啊！好，钥匙是我的。抢到了吗？不知道。我需要一个 PhD。Pheromones 没什么用。一个卡，传送卡当时是国王卡。算了，那我实在是不想打那个大乱斗啊。哎，不管它了。快速的，哎，我钱呢？快速的进入这个物品房，得到物品，直接走人。Let's go， 还有那个免疫炸弹伤害，还有30秒，30秒，哎，不是吧？赶紧的，30秒，25秒，还有这个房间，管他呢，打了，我去，哇塞，解决，怪不得恶魔房都有了，好，下50%攻击好像是，可以秒杀了吗？还不至于秒杀，要来回才能杀掉这个蜘蛛，算不错了，不错了。你看，这个死了，哎，这也死了。现在我攻击还蛮高的嘛。这个女皇也死了。哇塞，这家伙！哎，我打到他了。哇塞，这东西简直是虐过去的嘛！我还不是很喜欢这个打这个东西。哇塞，每个都是单虐过去的，这么爽。没了，没了。哇塞，嗯，已经伤那么多了，什么情况啊？好，剑士死了，第2个剑士死了。这家伙也解决了。那还有啊？还有这么一个小东西。啊，被碰到了，被碰到了！哎，麻烦了，麻烦了。再被喷一下，我基本上就GG了。哎，这家伙没有生成那个小人啊，不错吗？我去，这东西很危险的，一不小心就被撞上去了。应该是快没了吧？还有些马人之类的。哎，我觉得我会被边上那些炸弹给炸到啊！啊，这小子，
死了。这家伙，这家伙，我去，幸好我这个帽子我有时候会被他炸到，天，这太危险了吧！哎，出来，出来，冒头，去死吧！腰块没了没了。小蓝人，还可以吧，虽然对我来说没什么用。这万一我作为这个犹大死了呢，是吧？但是能把我这个状态杀死的人真的是没多少。11把钥匙，还可以吧。我去，我这什么表情啊？我去，我这主角的脸，哇塞，怎么像非洲过来的？天哪，这个而且是非洲酋长，天哪，这什么脸啊？天哪！不管他，下一层，下一个房间。boss 的话，下面 Yera， 有箱子。Yera 好还是 Joker 好啊？应该是 Yera 好吧，因为 Yera 是可以给你这个箱子层啊，给你那个多4个物品，而 Joker 呢，只是给你多一个怪物那个恶魔房，实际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的。有点差距的，应该说是。小蓝人。好，解决。又有一些钥匙，16把钥匙，不知道够不够啊？应该够了。好，我需要在30分钟之前打到 Hush 那边，就有点慢了，我得快点，得快点。boss 应该从这边下去。不是吗？那我先用一下 Joker 吧。加攻击，加飞行和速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boss 在哪里？在这里吗？好像是的。好，钥匙我也赶时间，我不看，我不知道你那个拿了。天哪，被打到了，被打到了，被打到了！天哪，被打到了，很危险这里，我不继续跟你们打了，万一我被碰到的话，我就直接死了。但是第2隐藏房在左边啊，不管它，不管它，没什么用。好 ，boss Loki Random Trinket， 算了，不用管它。好，打妈星，打妈星，妈星在右边。我去，一片漆黑，我看都看不到啊！什么鬼？天哪，我看都看不见。我们看看啊，调整有没有那个亮度调整啊？伽马星最亮了。是屏幕调亮的话，不知道有没有效果啊？我是很有效果，但是我不知道录制起来这个效果如何。就先这样吧，对于这个效果尝试一次。好，侦房。这是 Pathro， Pathro Skeleton Key， 99个钥匙，不错。Yera 回去。好，现在我得赶到 BOSS 房，来是来得及的。怎么有2个啊？我不是只有1个吗？你们？炸弹，
钥匙对我来说也没什么用了，现在怎么样？别的也没什么用了，别的房间对我来说也没什么帮助了。哎，我怎么会没碰到这个家伙呢？哦，碰到了。好的，恶魔房得到这么个东西 ，Missing Page 2没什么用啊。还有手要抓我，在哪里啊？找到了。箱子就有2把钥匙，没什么特别大的用处，我还是去打这个 Hush 吧。Hush， 我来了。好，4个箱子能得到什么呢？黄金钥匙，不错。炸弹，啊，2个箱子。Balls of Steel 没什么用啊。Makes you small 很有用，很有用，可以防止这个被那个被子弹碰到。这就是复制我的那个眼泪啊！我去，这么大我的眼泪居然！必须的 Infestation 2啊，感染2。有这个吧？其实对我来说都没什么区别，没什么用的。拿个这个。Justice。好，也没有什么东西需要的了，就这么走吧。我去，一下子是1400啊，1400的攻击。哇塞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而且我有 Infestation 2，这些每打掉一个苍蝇啊，就全是我的蜘蛛。好东西，好东西。这一局啊，比上一局要更厉害一点。应该不会跪在那个最后一场吧？那不会跪了，最后。当然得有办法进入这个主要的那个房间，那个最后那个 Mega Satan 的那个房间。好，一半没了，这家伙，不错不错不错。这家伙到底几10万的血啊？我没主要的那个细节的那种查过。被碰到了。希望我不要死在这。希望我不要死在这。我死在这的话呢，我这个就直接以小蓝人复活。这个这算失败了吗？这个真的是，之前玩的那么好，居然突然间被碰到了。唉，不管了，继续打吧。因为 Lost 不被碰到真的是很困难的。这次肯定不会输了吧？这次再死的话，我就直接用那个有大去打了。有大的话更不可能输了。好，出来！冒头，好的。冒头，赶紧多冒一火头，头多冒出来。我怎么被碰到了？不能跳啊！做事不能太浪，绝对不能浪，一浪就输，一浪就 GG。被碰到了。
幸好我这个防御，全家福的防御，幸好我有。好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天哪，这场比赛真的是……哎，我的钱呢？哎，我的钱怎么消失了的？哎，不管它。右边有什么好有用的东西吗？没有啊。这个吧，加1血，加2血，不错。其他的就减速度，这还是可以接受的吧。好，下一层。怪物，BOSS 盘的右边啊。哪里进去啊？哪里过去啊？左边吗？没被碰到了。好，最后一个人。钥匙我也没必要了，钱我也没什么用了。这个是真。没什么值得拿的东西啊。如果有那个恶魔房的话，它还真的是非常有用的。好，最后一个。这个先没有。Bob's Brand 不要，不要，这玩意儿非常大的可能误伤啊！就这玩意儿。好，Tinted Rock。好，补充隐藏房间。哎呦喂！小人炸掉。我又抢这个人的钥匙了。Bob's Rotten Head。如果我再拿到一个 Bob 的物品的话，我应该就去拿那个 Bob's Brain、Bob 的大脑了，因为可以变成 Bob。现在倒是没什么用，这个 Bob's Brain。好 ，Boss 房对，应该是在右边这个方向。好的。好，这是你的钥匙，我的箱子，你的钥匙，没东西了吗？都可以，不错。猫头啊，猫头的效果怎样？不行，这猫头效果实在是不行啊！天哪，我怎么……啊，这不是。要是那个可以逃离的那个卡的话就好了，可以直接去打那个 Mega Satan 了。这是 Two of Spades， 没什么用啊。就这么地了吧。好，白猫头打出去了，攻击非常的低。好，以撒死了。进入这叫什么来着的？进入箱子层啊，又是黑暗箱子层。Mirror， 8个箱子。镐子。Anti-gravity tail， 我不知道这个东西对我这个刀有什么用，最好还是不要拿吧，这东西。25块钱啊。Two tough shots，tough life。Tough life 应该可以接受的吧。Slow down enemy spider bite， 不是很有用啊。最后一个什么 ？Vampire charm of the vampire， 那个吸血，主要是都没什么用啊，这些。白猫头是这些最好的一个吧，虽然对我来说都没什么区别。这些怪物呢都是可以瞬间杀掉的。我去！幸好我逃得快，幸好我逃得快啊 ！Empress Tech Point 5， 不错，好东西。BOSS 房子在这里啊。这
像这种普通的怪物真的是没什么特别大的威胁。这个，其实我觉得小蓝人这个不，小蓝人也不会对我有特别大的威胁，根本不一定能碰得到我这小蓝人。天哪！还行，可以。这家伙又死了。好吧，既然面对到那个钥匙，我就直接结束游戏。本来是打算用 Lost 来结束这场游戏这一局的，但是没想到这个Hush实在是难对付。就这样吧，感谢各位观看我的视频。如果我有什么不足呢，欢迎在留言呢，或者说是私信指正我。当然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请订阅我这个视频，请订阅我的频道，或者说是把这个视频呢分享给你的朋友们。谢谢各位的收看，再见。